陈默站在出租屋的镜子前，看着自己穿上那套尘封已久的西装，西装还是5年前买的，如今显得有些发旧，肩部略微发白，但这已是他最体面的一套衣服。他伸手抚平衣领上的一道褶皱，眼神中透着迟疑。桌上放着一张烫金请柬，上面写着南江大学2013级金融系10周年同学聚会，地点就在市中心最豪华的君悦酒店。陈默拿起请柬，手指轻轻摩挲着上面的字迹，一股莫名的情绪在胸口涌动。10年前，他是班上的佼佼者，拿过奖学金，师长们都说他最有前途。10年后，同学们大多已飞黄腾达，只有他在一家小公司做着普通销售，月薪5000，租住在城郊的老旧小区，连房贷首付都攒不齐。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他的女友沈雨晴发来的消息：准备好了吗？别想太多，做真实的自己就好。陈默轻叹一口气，回复道：有点紧张，总觉得无颜面对大家。别这样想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成功的定义也各不相同。沈雨晴的安慰总是那么贴心。陈默放下手机，走到床边，拿起那瓶价格适中的红酒，这是他精心挑选的聚会礼物，不便宜也不算贵。他希望带去聚会不会太寒酸。他又想起母亲，那个为了供他上大学操劳半生的女人，现在还住在老家的小镇上，靠着他每月寄回去的1000多元钱维持生活。创业失败后的那段日子，是母亲支撑着他走过来的。他想起那时自己蜷缩在出租屋里，欠了一身债，甚至想过轻生。是母亲的一句儿子，妈相信你，让他重新振作起来。电话铃声打断了他的思绪，是王岩打来的。老陈，别磨蹭了，聚会马上就开始了，我在酒店门口等你。王岩的声音一如既往的爽朗。大学时，王岩是他最好的朋友。毕业后，王岩进了一家外企，现在已经是中层管理了。两人关系因为一次借钱而有些疏远，但王岩这次主动联系他参加聚会，让陈默多少感到一丝温暖。好，我马上出发。陈默挂断电话，深吸一口气，拿起红酒和请柬，走出了门。他没有开车，因为他没有车。在公交车上，陈默看着窗外飞速后退的城市景象，心里盘算着今晚的应对之策。他决定低调一些，不多说话，吃完饭就找借口离开，这样既给足了同学们面子，又不必经受太多尴尬。君悦酒店金碧辉煌的大堂让陈默有些不自在。他看到几个熟悉的面孔从豪车上下来，西装革履，举止优雅。他站在路边，缓缓吐出一口气，抚平内心的不安，向酒店大门走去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声音从身后传来：陈默，真的是你啊！陈默回头，看到王岩一脸笑容地向他走来，穿着一身剪裁得体的西装，手腕上一块名表闪闪发光。两人拥抱了一下，王岩上下打量着陈默：瘦了不少啊，还是那么帅。陈默勉强笑了笑：你倒是越来越精神了。王岩搂着他的肩膀往里走：大家都到的差不多了，就等你了。对了，今晚 AA 制，每人大概1000多吧，没问题吧？陈默心里一紧，这几乎是他半个月的伙食费，但他面上不动声色：没问题。走进豪华包厢，陈默的心跳加速了。10几位昔日同窗已经入座，觥筹交错间，一片欢声笑语，灯光明亮，桌上摆满了高档菜肴，空气中弥漫着香槟的气息。
班长张瑞一眼看到了陈默，站起来大声道：哟，我们的创业之星终于来了！来来来，给大家介绍一下你现在的辉煌成就吧。话语中明显的讽刺让陈默心里一沉，但他还是挤出一丝微笑，走向了属于他的座位，角落里最不起眼的那个。包厢里觥筹交错，灯光璀璨如梦。陈默安静地坐在角落，手里握着酒杯，杯中的液体几乎没有减少。他环顾四周，这些曾经朝夕相处的同学，如今已判若两人。张瑞正中气十足地主持着聚会，他现在是某知名企业的高管，西装笔挺，目光锐利。接下来，每个人都来分享一下这10年的故事吧。从我开始。张瑞滔滔不绝地讲述他的奋斗史，从基层员工到部门经理，再到现在年薪100万的高管。去年刚换了套200平的大平层，今年打算再买辆保时捷。他故作谦虚地笑了笑，小目标吗？掌声响起。接着是孙美玲，这位当年的班花，现在是个小有名气的网红博主，浓妆艳抹，衣着华丽。他拿出手机，向大家展示他在马尔代夫、巴厘岛的旅行照片。这是我代言的奢侈品牌送的限量包，全球只有50个呢。陈默低着头，默默地听着这些曾经熟悉的面孔，说着他完全陌生的生活。他们谈论股票、房产、豪车、旅行，每一个话题都与他的生活相去甚远。陈默，该你了。张瑞的声音突然把他拉回现实。包厢里一下子安静下来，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他身上。陈默感到一阵眩晕，喉咙发紧。他清了清嗓子，我现在在一家公司做销售，生活还算稳定。短暂的沉默后，张瑞笑道：就这，当年最有前途的创业之星，现在就只是个小销售。一阵哄笑随之而来。陈默感到脸上火辣辣的。工资多少啊？赵志强半开玩笑地问道。这个曾经的体育特长生，现在已经有了自己的健身房连锁店，5000左右吧。陈默轻声回答。又是一阵哄笑。孙美玲捂着嘴，惊讶地说：天啊，我上个月光买包就花了5万多。陈默强挤出一丝笑容。他感到自己像是一只被钉在展示板上的蝴蝶，任人观赏、评判。只有林佳怡，他大学时暗恋的女孩，现在是一名成功的设计师，始终保持着礼貌的微笑，没有加入嘲笑的行列。他优雅地坐在那里，时不时看向陈默，眼神中似乎带着一丝同情。饭局继续，陈默被彻底边缘化了。他坐在角落，像个局外人一样看着这场属于成功人士的派对。时不时有人向他投来怜悯或嘲讽的目光，但没人真正关心他的故事，没人问他这些年经历了什么。听说你创业失败，欠了一屁股债。赵志强突然问道，声音大得让整个包厢的人都听见了。陈默僵住了。这是他最不愿提及的伤疤，是有一段不太顺的时间。哈哈，我就说嘛。赵志强大笑，当年你不是挺狂的吗？成天说要创业当老板，结果现在怎么样？张瑞也加入了进来，还记得吗？他当年站在教室里，信誓旦旦地说要做中国的扎克伯格。说着，他学起陈默当年的样子，引得众人哄堂大笑。陈默低着头，指甲深深地掐进掌心，他感到一阵窒息，仿佛整个房间的空气都被抽干了。我去下洗手间，他低声说道，站起身来，走出包厢。陈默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走廊上，他听到从包厢传来的笑声，知道那是针对他的。他
他靠在墙上，闭上眼睛，回忆起创业失败后的那段黑暗日子。债主上门，母亲病倒，他甚至想过一了百了，是责任让他坚持下来，一点一点还清债务，照顾母亲，重新找工作。那些笑他的人，谁又理解他的挣扎和坚持？正当他准备回包厢时，他听到里面有人说：“可怜的家伙，这辈子就这样了，谁让他不努力呢？看看我们，再看看他。”沉默站在原地，心如刀绞。他突然意识到，他不需要忍受这些。他转身走向电梯，打算直接离开。就在电梯门即将关闭的那一刻，一只手挡住了门。是林佳怡。你要走了吗？他问道，声音柔软。沉默点点头。我不太适合这种场合。林佳怡的眼神中闪过一丝理解。他们说话太过分了。你还好吗？习惯了。沉默勉强笑了笑。你呢？看起来过得不错，表面光鲜而已。林佳怡轻叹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难处，只是不说出来罢了。两人沉默了一会儿，电梯到达了大堂。要不要喝杯咖啡再走？林佳怡突然问道。沉默惊讶地看着他，这个他曾经暗恋却从未敢表白的女孩。好啊，他听见自己说，也许这个晚上还有转机。咖啡厅里，沉默和林佳怡面对面坐着。他比大学时更加优雅成熟，举手投足间散发着自信的光芒。你现在是设计师？沉默轻轻搅动着咖啡。林佳怡点点头，开了一间小工作室，主要做些品牌设计，不算大，但还算顺利。他停顿了一下，你呢？真的只是做销售吗？沉默苦笑，难道还能有假？我只是觉得你不像是会满足于这种工作的人。大学时你那么有想法，那么有激情。沉默了一会儿。生活不总是按照计划走的，有时候我们必须接受现实，安分守己地活着。林佳怡正要说什么，手机铃声打断了他。他看了一眼屏幕，是张瑞。他们发现我们都不见了。沉默有些紧张。你不用回去，可以跟他们说找到我了，我要离开了。林佳怡摇摇头，接起电话。我在和沉默喝咖啡。好，我们马上回去。他挂断电话，对沉默说，他们说有惊喜要给你，希望你回去。沉默疑惑不解，给我的惊喜大概是想弥补刚才的无礼吧。林佳怡站起身，走吧，给他们一个机会。沉默犹豫了一下，最终还是跟着林佳怡回到了包厢。一进门，他就感到气氛有些异样。张瑞和赵志强交换了一个眼神，脸上带着诡异的笑容。沉默回来了。张瑞大声宣布，我们正要玩个游戏呢，来得正好。沉默坐回角落的位置，警惕地看着众人。我们来玩真心话大冒险。张瑞拿出一个空酒瓶，放在桌中央，谁被指到就必须回答一个问题，或者执行一个任务。瓶子开始旋转，最终指向了沉默。张瑞露出胜利的笑容。好巧啊，沉默，告诉我们，你最大的遗憾是什么？全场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盯着沉默。这不是一个简单的问题。他直指他内心最脆弱的部分。沉默深吸一口气，最大的遗憾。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扫过林佳怡，可能是没能照顾好妈妈吧。她为我付出那么多，我却没能给她更好的生活。房间里一片寂静，这不是他们期待的答案。换个问题，赵志强不耐烦地说，你到底是怎么创业失败的？听说欠了好几十万。沉默的脸色变了，这不在游戏规则里。怎么不敢说啊？赵志强冷笑，大家都是老同学，有什么不能说的？我不想谈这个。
沉默的声音低沉而坚定。那就是默认了。张瑞接过话茬，听说你妈妈生病，你连医药费都付不起，是不是还找人借钱了？沉默猛地站起来，你们够了没有？全场一片寂静，每个人都被他突如其来的爆发镇住了。同学聚会就是为了互相攀比、互相伤害的吗？沉默的声音颤抖。是，我创业失败了，我现在只是个小小的销售，我的工资只有5000，但这又怎样？我活得好好的，我妈妈的病也在好转，我每天都在努力工作，这有什么好嘲笑的？没人说话，房间里安静的可怕。沉默转身向门口走去。我想我不该来，祝大家玩得开心。就在他即将走到门口时，王岩突然喊道：沉默，别走啊，我们开个玩笑而已，别当真。沉默停下脚步，没有回头，玩笑也要有个限度。哎呀，别这么小气嘛。孙美玲娇声说道，我们不是看你混得不太好，想活跃一下气氛吗？林佳怡站起来，你们太过分了。张瑞也来劝阻，沉默，真的抱歉，我们太得意忘形了，别走，好不好？再坐一会儿，我们好好聊聊。沉默站在原地，心中挣扎，他不想显得太小气，但又确实受到了伤害。最终，他叹了口气，转身回到座位上，气氛变得尴尬起来。为了缓解紧张，王岩提议放些音乐，大家喝酒聊天，不再玩游戏。几杯酒下肚，沉默感到一阵恍惚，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落在林佳怡身上，想起大学时那段青涩的暗恋。那时的他满怀梦想，信心十足，从未想过会有今天这般境遇。还记得大学时你说要创办科技公司的样子吗？王岩凑过来，语气中带着几分怀念。那时我们都觉得你最有出息。沉默苦笑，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，不过你还年轻，机会还有很多。王岩拍拍他的肩膀，如果需要帮助，尽管说。沉默点点头，心里却清楚这只是客套话，他们之间的距离已经太远，远到无法真正理解彼此的生活。几轮酒过后，包厢里再次热闹起来。张瑞和赵志强又开始谈论他们的成功经验，孙美玲在自拍发朋友圈，王岩和其他同学聊着投资心得，只有林佳怡时不时看向沉默，眼神中带着关切。沉默感到一阵疲惫，这种格格不入的感觉让他窒息。他看了看手表，已经快10点了，正是找借口离开的好时机。他拿出手机，假装看了一条短信，脸上露出为难的表情。不好意思，公司有点急事，我得先走一步。张瑞挑了挑眉毛，5000块工资的工作还这么拼命。又是一阵哄笑，沉默感到一阵刺痛，但他只是勉强笑笑，起身向门口走去。兄弟，AA制的钱别忘了啊！赵志强在身后喊道。沉默停下脚步，从钱包里拿出1200元放在桌上，这几乎是他剩余的全部现金了。祝大家玩得开心，他说完，转身向门口走去，脚步比刚才更快，像是在逃离一场噩梦。他的心中充满了屈辱和愤怒，更多的是对自己的失望。他不该来的，不该勉强自己融入这个已经与他格格不入的圈子。就在他即将跨出包厢门的那一刻，门突然从外面被推开，一个身着正装、举止得体的中年男子站在门口，正是君悦酒店的运营经理徐经理。徐经理看到沉默，眼睛一亮，立刻恭敬地鞠了一躬。陈总，您终于来了，黄总已经在楼上 VIP 包厢等您多时了。这声音不小，
包厢里所有人都听见了，瞬间整个房间寂静无声，所有人都惊讶地看着陈默。陈默愣在原地，不知如何反应。他不认识这个经理，也不知道什么黄总。包厢里一片死寂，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地看着陈默和门口的酒店经理。陈默自己也懵了，他不明白发生了什么，只能尴尬地站在那里。徐经理丝毫没注意到房间里异样的气氛，继续热情地说道：“陈总，黄总说集团的收购案需要您亲自过目，其他董事都已经到齐了，就等您了。”有人小声问：“他是哪个陈总？”徐经理听到后转头解释：“这位是我们酒店幕后投资方益阳集团的陈总，黄总的得力助手。我们酒店能有今天的规模，多亏了陈总的运筹帷幄。”这番话犹如一颗重磅炸弹，在包厢里炸开了，所有人的表情都变了，有震惊，有疑惑，更多的是难以置信。张瑞第一个反应过来，立刻换上一副笑脸，快步走到陈默身边。原来你是益阳集团的高管，怪不得刚才不愿多说，原来是一直这么低调啊。孙美玲也立刻挤过来：“陈总，刚才我们都是开玩笑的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别见怪啊。”赵志强讪笑着，想说什么又不敢说，表情极为复杂。王岩站在一旁，一脸震惊，眼神中充满了不解和一丝愧疚。陈默这时才回过神来，看着眼前这些突然变脸的昔日同窗，心中五味杂陈。他本想解释这是个误会，但转念一想，也许可以顺势而为，给自己找个体面的离开理由。他轻咳一声，对徐经理说：“我知道了。”这就过去。徐经理面带微笑，做了个请的手势。陈默转向同学们，平静地说：“抱歉，公事要紧，先失陪了。”张瑞连忙说：“陈总，改天我们一定要好好聚一聚。我早就想了解益阳集团的情况，也许有合作的机会呢。”孙美玲也不甘示弱：“陈总，加个微信吧，以后常联系。”陈默只是淡淡地点了点头，没有多说什么，跟着徐经理走出了包厢。电梯里，徐经理恭敬地站在一旁，陈默的心跳得厉害。他知道这肯定是个误会，但他不确定该如何处理。如果现在承认自己不是什么陈总，刚才那一幕岂不是更加尴尬？但如果继续装下去，一旦真正的陈总出现，事情就更麻烦了。徐经理，你确定没认错人吗？陈默试探着问。徐经理愣了一下，随即笑道：“陈总说笑了，我怎么会认错呢？黄总给我看过您的照片，我一眼就认出您了。”陈默心中更加困惑，但电梯已经到达顶层，他不得不跟着徐经理走向 VIP 包厢。走廊上，徐经理突然停下脚步，歉意地说：“陈总，实在抱歉打扰您的聚会，但黄总确实在等您。他说有重要的事情需要当面沟通。”陈默点点头，心中忐忑不安。就在他即将开口解释误会时，徐经理拿出了平板电脑，划开一张照片：“这是黄总让我转交给您的。”徐经理说道。陈默低头看去，瞬间全身血液凝固，手中的手机直接掉在了地上。照片上赫然是他和一位白发老人的合影，那是5年前拍的，老人正是所谓的黄总。而陈默在照片中笑得灿烂，两人看起来关系非同一般。陈默震惊地抬起头：“这是哪来的照片？”徐经理有些疑惑：“陈总，您不记得了吗？这是您和黄总在云南度假时拍的。”陈默的脑中一片混乱，他
他确实认识照片中的老人，那是他母亲曾经工作过的家庭的老爷子。5年前他带母亲去云南探望老人时拍的合影，但他从未想过，这位看起来普通的老人竟会是什么黄总，更不用说什么益阳集团了。请带我去见黄总。陈默强作镇定地说。徐经理点点头，引领他走向尽头的豪华包厢。包厢门打开，里面只有一位白发老人，正是照片中的黄总。他坐在窗边，望着窗外的城市夜景，听到声音转过头来，脸上露出慈祥的笑容。阿莫，你来了。黄总的声音温和而沉稳。徐经理识趣地退出房间，顺手带上了门。陈默站在原地，一时不知如何开口。坐吧，别拘束。黄总指了指对面的椅子。陈默机械地走过去坐下，心中满是疑惑。黄爷爷，您是益阳集团的董事长？黄总轻笑一声，看来徐经理已经和你说了。是的，益阳集团是我一手创建的，可是我母亲说您只是一个退休的老教师。黄总接过话头，那是我的身份之一。你母亲是个好人，当年照顾我照顾得很好，我一直很感激她，也一直关注着你们母子。陈默的脑中闪过无数个问题。那您今天找我是？黄总沉默了一会儿，慢慢说道，我一直在暗中关注你，阿莫，你的创业，你的失败，你照顾母亲的孝心，以及这几年你在销售岗位上的表现，我都看在眼里。你一直在观察我。陈默难以置信，不仅是观察，还有安排。黄总起身走到窗前，你现在工作的公司是益阳集团的子公司，你这3年来接触的客户大多也是经过精心挑选的，我在考验你，也在培养你。陈默感到一阵眩晕，他的生活原来一直在别人的安排中，这个认知让他既震惊又有些茫然。为什么？他问道，声音几乎是从喉咙里挤出来的。黄总转过身，眼神中充满了期许。因为我需要一个继承人，一个真正了解基层、懂得谦卑、有责任心的继承人。而你通过了我所有的考验。陈默坐在豪华的 VIP 包厢里，面对着这位突然出现的黄总，内心翻江倒海。窗外的城市灯火璀璨，映照在他震惊的脸上。你一直在考验我。陈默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3年来的一切都是安排好的。黄总微微点头，眼神深邃。不完全是，你的能力，你的坚持，你的孝心，这些都是真实的。我只是创造了一些环境，看你如何应对。陈默的脑海中闪过这几年的点点滴滴，那些看似偶然的客户，那些莫名其妙的提拔，还有他现在的女友沈雨晴。沈雨晴也是您安排的？他小心翼翼地问道。黄总的表情变得复杂。这个问题，等会儿你自己问他吧，他在隔壁等你。陈默感到一阵心痛，原来他以为的真挚感情，可能也只是一场精心设计的考验。益阳集团，陈默缓缓说道，我从未听说过这个名字。黄总笑了笑，我们不喜欢高调。益阳是一个控股集团，旗下有10几家公司，涉及地产、科技、金融等多个领域。君悦酒店就是我们最近准备收购的项目之一。为什么是我？陈默直视黄总的眼睛。为什么选择我作为考验对象？黄总沉默了一会儿，走到茶几前，倒了2杯茶。因为你母亲，她是我见过的最善良、最坚强的女性之一，在她最困难的时候，仍然坚持照顾一个素不相识的老人，也就是我。我想，有这样母亲的孩子，
一定不会差到哪里去。陈默接过茶杯，但没有喝，他的手微微发抖。所以我创业失败时，我本可以出手相助，黄总坦言，但那样你永远不会真正成长。痛苦和失败是最好的老师，他们教会你的东西是顺风顺水永远学不到的。陈默苦笑，我差点崩溃，差点放弃生活，但你没有。黄总的声音坚定，你挺过来了，你照顾了生病的母亲，你一步一步还清了债务，你从基层做起，重新开始，这些都证明了你的品格。陈默低下头，不知该说什么。他的人生原来一直被这个老人暗中引导，这个认知让他既感动又有些抗拒。我需要时间消化这些，陈默最终说道。黄总点点头，我理解，今晚好好想想，明天给我答复。如果你愿意接受，从下个月起，你将成为益阳集团的执行副总裁，主管新收购的君悦酒店项目。如果你拒绝，他停顿了一下，也没关系，你仍然可以选择自己的路。陈默站起身，心中百感交集。我先回去了，等等。黄总从抽屉里拿出一张卡片，这是我的私人号码，有任何问题随时联系。对了，你的同学聚会。陈默苦笑，已经毁了。也许并非如此，黄总意味深长地说，有时候命运的转折就在一瞬间。陈默离开 VIP 包厢，脑中仍然一片混乱。电梯里，他不断回想着黄总的话，以及今晚发生的一切。当电梯到达1楼时，陈默犹豫了一下，最终决定再回到同学聚会的包厢，至少要给一个交代，不能就这样不明不白地消失。走到包厢门口，他深吸一口气，推开了门。包厢里的气氛明显不同了。看到他进来，所有人都站了起来，脸上带着谄媚的笑容。陈总回来了，张瑞大声宣布，快步迎上来，谈完事了，来来来，坐这里。他指了指主位，陈默没有动，只是站在门口，看着这些突然对他毕恭毕敬的同学们，心中升起一股难以言喻的感觉。陈总，早知道您这么厉害，我们刚才就不敢那么放肆了。孙美玲娇声说道，您别见怪啊。赵志强也凑上来，陈总，我们是发小，您可不能不给面子啊，来，喝一杯。陈默的目光扫过每一个人，最后落在林佳怡身上。她静静地坐在那里，眼神中没有谄媚，只有关切和一丝困惑。这一刻，陈默明白了自己该怎么做。陈默缓缓走进包厢，众人立刻让出一条路，脸上带着讨好的笑容。他坐在主位上，环顾四周，这些昔日的同窗现在看他的眼神完全不同了，充满了敬畏和讨好。陈总，能给我们讲讲益阳集团吗？张瑞殷勤地问道。我们公司最近也在寻找投资机会，也许能合作呢。孙美玲也不甘示弱。陈总平时喜欢什么休闲活动啊？我认识很多高端会所的负责人，可以介绍给您认识。王岩站在一旁，表情复杂，欲言又止。陈默看着这些人，心中感到一阵讽刺。刚才还嘲笑他是个月薪5000的失败者，现在得知他可能是大集团高管，立刻变得毕恭毕敬。人性就是如此现实而赤裸。益阳集团是做什么的？有人好奇地问。陈默轻轻抿了一口茶，平静地说，多元化投资，主要涉及地产、科技、金融等领域。哇，这么厉害！孙美玲夸张地惊叹。陈总一定很忙吧？陈默点点头，还好，习惯了。陈总为什么一直隐瞒自己的身份啊？赵志强问道。
语气中带着几分不解。陈默深深地看了他一眼。有些人喜欢高调，有些人则喜欢低调，我只是后者罢了。房间里一时安静下来，每个人都在消化这句话背后的含义。林佳怡终于开口了，她的声音依然柔和。所以你这些年其实一直在为益阳集团工作。陈默看向他，犹豫了一下，点了点头。他不想说谎，但现在也不是解释一切的时候。难怪你一直这么淡定。林佳怡若有所思，外表普通，内心强大。陈默不知如何回应，只能报以一笑。张瑞见状，立刻举杯：“来来来，我提议大家一起敬陈总一杯，感谢陈总百忙之中抽空参加我们的聚会。”众人纷纷举杯，脸上带着讨好的笑容。陈默机械地举起酒杯，心中却五味杂陈。酒过三巡，气氛越来越热烈。张瑞和赵志强不断向陈默敬酒，孙美玲时不时凑过来搭讪。每个人都想在陈总面前表现自己，只有林佳怡和王岩保持着相对的克制。陈默应付着众人，内心却越来越感到疲惫和虚假。这种突如其来的尊重和热情，不过是因为他们以为自己有了权势和地位。如果他现在告诉他们真相，这些笑脸会瞬间消失，变回之前的嘲讽和轻蔑。就在这时，他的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一条短信，来自沈雨晴：“在酒店大堂等你，有话要说。”陈默的心跳加速了，他还没准备好面对沈雨晴，不知道该如何处理这段可能是安排的感情。抱歉，我需要出去一下。陈默站起身：“是公事吗？需要帮忙吗？”张瑞立刻问道。陈默摇摇头：“私事，很快回来。”他走出包厢，来到酒店大堂。沈雨晴站在那里，穿着简单的白色连衣裙，看起来既紧张又期待。“你来了。”他轻声说。陈默直视他的眼睛：“黄总都告诉我了，你是他安排在我身边的人，对吗？”沈雨晴咬了咬嘴唇，点了点头。“一开始是黄总让我接近你，观察你，报告你的一举一动。”陈默感到心口一阵刺痛。“所以我们的感情也是假的？”“不！”沈雨晴急忙说道，眼中闪烁着泪光。“一开始也许是任务，但后来我真的爱上了你。你的善良，你的坚韧，你对母亲的孝顺，这些都让我无法自拔。”陈默不知是否该相信这番话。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真相？我不能。沈雨晴低下头：“这是任务的一部分。黄总说，只有在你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才能看到真实的你。”陈默沉默了，他不知道该恨沈雨晴的欺骗，还是该理解他的无奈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不确定自己对他的感情是否还能继续。黄总给了我一个选择，陈默最终说道：“加入益阳集团，成为执行副总裁。”沈雨晴抬起头，眼中闪烁着光芒：“你会接受吗？”陈默苦笑：“我不知道，这一切来得太突然，我需要时间思考。”沈雨晴靠近他，轻轻握住他的手：“无论你做什么选择，我都会支持你。我爱的是你这个人，不是什么职位或者身份。”陈默看着他真诚的眼神，感受着手心传来的温暖，心中的怒气渐渐消散。“我需要一些时间。”“我明白。”沈雨晴点点头：“你先回去吧，同学们还在等你，明天我们再谈。”陈默转身走向电梯，心中的疑虑比来时更多了。回到包厢，他发现气氛依然热烈。看到他进来，众人又是一阵寒暄和奉承。陈默勉强应付着，
心中却在思考着如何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转变，是继续维持这个陈总的身份，享受众人的吹捧和讨好，还是坦白一切，回归真实的自己。当他看到林佳怡关切的眼神时，陈默突然明白了自己该怎么做。包厢里觥筹交错，笑声不断。陈默坐在主位上，看着这些昔日同窗现在对他毕恭毕敬的样子，心中涌起一股莫名的悲凉。各位，他突然站起身，声音不大，但很坚定。我有几句话想说。包厢里立刻安静下来，所有人都期待地看着他。今晚发生了很多事，大家也都看到了。陈默环顾四周，目光坚定。我想告诉大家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张瑞举起酒杯，陈总的故事一定很精彩。陈默摇摇头，不是什么陈总的故事，只是陈默一个普通人的故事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开始讲述。大学毕业后，我满怀激情的创业，但最终失败了，欠下一身债务。那段时间，我几乎崩溃，甚至想过轻生。包厢里一片寂静，众人不解地看着他。后来，我的母亲生病了，需要长期治疗。为了照顾她，为了还债，我放弃了所有梦想，找了一份普通的销售工作。这3年来，我每天起早贪黑，拜访客户，一点一点还清债务，一点一点改善生活。他停顿了一下，目光扫过每一个人。是的，我现在的工资只有5000元，我住在城郊的小出租屋，我坐公交车来参加聚会。这就是真实的我，不是什么大公司高管，不是什么陈总。包厢里响起一阵惊讶的低语，众人面面相觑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那酒店经理赵志强困惑地问：“是个误会。”陈默坦然道：“他认错人了，我确实认识他口中的黄总，那是我母亲曾经工作过的雇主，但我并不是什么益阳集团的高管。”张瑞的脸色变了，从谄媚变成了尴尬和愤怒。你在耍我们？陈默摇摇头，不，我只是在澄清事实。我本想直接离开，但我觉得对不起各位的热情款待，所以回来说清楚。包厢里的气氛一下子变得尴尬起来，有人偷偷交换眼神，有人低头不语，还有人脸上带着明显的失望。刚才我确实见到了黄总，陈默继续说道，他给了我一个机会，加入他的公司，成为一名高管。众人的表情又开始变化，有些人眼中重新燃起了期待，但我拒绝了。这句话像一块石头，重重地落在水中，激起一圈圈涟漪。为什么？王岩忍不住问道。那可是改变命运的机会啊！陈默微微一笑，因为我明白了一件事，成功不是靠别人的施舍，而是靠自己的努力。我不需要一个虚假的身份来获得尊重，也不需要依附他人来证明自己的价值。他看向林佳怡，发现她的眼中闪烁着赞许的光芒。这些年的挫折和艰辛，让我明白了什么是真正重要的东西，不是名利，不是地位，而是自尊、坚持和内心的平静。我宁愿做一个真实的自己，哪怕普通平凡，也不愿意活在别人的光环下，战战兢兢，患得患失。包厢里的气氛变得奇怪起来，有些人脸上露出尴尬的表情，有些人则若有所思。沉默，你说的对。出人意料的是，一直沉默的王岩站了起来。我们太在意外在的成功了，忘记了真正重要的东西。沉默感激地看了他一眼，伸出手，朋友，这些年让你担心了。王岩紧紧握住他的手。不是我太势利了。张瑞和赵志强面面相觑，不知如何是好。
孙美玲尴尬地低下头，避开沉默的目光。时间不早了，我该走了。沉默拿起外套，很高兴再次见到大家，祝你们一切顺利。没有人挽留他，除了林佳怡。他站起来，轻声说：“我送你。”两人一起走出包厢，来到酒店门口。夜风微凉，街灯如豆。你做了一个勇敢的决定。林佳怡轻声说。沉默苦笑，也许只是愚蠢，放弃那样的机会。多少人会说我疯了？林佳怡摇摇头，不，这恰恰证明了你的智慧和勇气。很少有人能在那种情况下保持清醒，做出真正符合自己内心的选择。两人沉默了一会儿，各自沉浸在思绪中。大学时，我一直很喜欢你。沉默突然说道，声音很轻，几乎被夜风吹散。林佳怡微微一怔，随即露出温柔的笑容。我知道，现在说这个有点晚了，但我还是想让你知道。沉默笑了笑，保重。他转身要走，林佳怡却叫住了他。沉默，其实他的话被一阵手机铃声打断。沉默拿出手机，是一条短信，来自沈雨晴。任务完成了吗？黄总等您汇报。沉默愣住了，这条信息的含义不言而喻。沈雨晴依然在执行任务，依然在为黄总工作。他之前的真情告白，他的眼泪，都只是一场精心设计的戏码吗？林佳怡看出他的异样。怎么了？沉默苦笑着摇摇头，没什么，一点小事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回复道：告诉黄总，我通过了自己的考验，但可能没通过他的。发完这条信息，沉默感到一身轻松。无论沈雨晴和黄总有什么安排，无论前方等待他的是什么，他都决定做真实的自己，走自己的路。我该走了。他对林佳怡说，保重，你也是。林佳怡轻声回应，希望我们还能再见。沉默点点头，转身走入夜色中。他抬头望着星空，第一次感到如此自由和轻松。那一刻，他明白，真正的成功不是站在高处俯视他人，而是能够直面自己，接受自己的平凡和不完美，找到内心的平静和满足。夜很深了，城市的灯火依然明亮。沉默走在回家的路上，嘴角挂着一丝淡淡的微笑。明天又是新的一天，他会继续他的销售工作，继续照顾母亲，继续过他平凡而真实的生活。而这一次，他不再为自己的平凡感到羞愧，不再为他人的成功感到自卑。他找到了属于自己的道路，找到了内心的宁静，这或许就是最好的结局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